收看。创意理财尽在运通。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趋势新指标，我是黄子东。那今天是礼拜五嘛，俗称的周五做空日，加上今天又是美国的市屋日，先来看一下今天的加权指数怎么走，已经比我预期的还要更强了，小跌46点。那今天你可能会说，哎，老师今天好像是偏向于空方盘，但是我说了哈，我们平常在带会员在看盘市看到的画面也许跟你看到的完全不一样。我认为今天这样的走势非常的漂亮，而且我们的会员挡挡赚钱。除此之外，今天大盘是进行一个小修正，你没有上车的就是你的机会咯。那你第一个问题可能会想问，哎，老师，今天这种盘势，你说你的股票挡挡赚，真的吗？来，昨天我在我的社群平台写了一篇文章，来，这篇文章我是这样子写的。昨天嘛哈，昨天是6月15号，今天6月16号，这一阶段我们在进行了一个找低位接，注意哦哈，我们是找低位接，然后赚翻倍财的计划。这一段期间 AI 相关概念股我请投资人不要错过。那你看完我们的计划之后往下看看图，昨天6月15号放了一个大图，放的第一档股票，我相信有一些有扫描我们 QR Code 有加入我们网络社群的投资人全部都看到了这一档，对不对？你现在正在看电视嘛，我们第一档也不只是读后会员，我们清清楚楚的告诉你，第一档叫做3693的银邦。那这一张图其实放了蛮多的资讯。第一个，我说市场上面哈，我们确实是哈有一些是插科打诨的，五月的时候才开始跟你操作伺服器，看到黄仁勋来台，看到 AI 相关概念股全部飙涨。就跟你讲哦，这些叫做 AI 概念股，但是我说我们不是哦。第一个，这一个小小的图就是告诉你，来，你也不用放大，我们把原图给你看。当初我们一开始操作3693银邦这一档股票是去年11月的事情，当时的价格在7字头以下，我们挂69元买进伺服器的机壳。当初我们就在开始跟你注意到，我们说如果要讲到伺服器这个产业，第一个哈，不要说2022年2023年了哈，完全没有衰退，甚至你可以往后看到2024、2025年，不管是在硬体的部分还是在软体的部分，不管是台湾或者是美国，伺服器产业本来就是呈现缓步上涨的格局，我们俗称为产业之优生，2022年没衰退，更不用讲2023年。所以当初我们就在跟你讲这个族群。那今天我会认为有一些个股跟你讲，哦，这个叫做 AI 概念股其实不太对，因为今天有一些人会讲说，哎， NVIDIA 为什么到昨天的股价还是比 AMD 强？有些人会说啊，那苏之峰发表的 MI300X 是不是不好？完全是 AI 的规格，只是他们两个人做的事情完全不一样。 NVIDIA 做的是 GPU， 等于是要完成伺服器架构最上游的头脑，但是 AMD 呢是完成整个伺服器上中下游，整个帮你铺好路。两个产业做的东西完全不一样，所以没办法去做一个比价，只是都有 AI 晶片。那当时我们讲啊哈，甚至我们更看好的是 AMD，你会觉得哇 ，AMD 近期股价好像没有动，但是我说我们台厂的相关供应链其实非常的飙啊。为什么？我们简单讲哈，开个小玩笑，为什么 AMD 没有动？因为黄仁勋懂得来拜会我们台湾，苏之峰没有嘛，对不对？所以 AMD 他自己的股价没有涨，但是我们台湾，所以苏之峰应该是私底下
拜托我们台厂，我们台湾是伺服器大国。啊，3693的银邦做什么的？它原本就是 AMD 的机壳厂商。来，今年一月哈，2023年1月13号，你有兴趣可以去看我的重播。今天这个部分我们不放哈，当时我们就跟投资人讲，当时 AMD 从2022年年底的时候推出 EPYC 第四代的伺服器，那从第二代开始，在我心目中了哈，我相信对很多的产业研究员来讲都是这样的答案， EPYC 的伺服器两年会出一次新款嘛，现在是出到第四代，第二代的时候就已经超越 Intel 了，在我的心目中是这个样子的哈，每个人心中都有所定见，但是到第四代不用讲，一定是 AMD 是指标。那当初我有讲过一个概念嘛，我说当初我们在研究伺服器的时候，我讲我说未来的资料中心会这样子盖，以后常见的伺服器的类型一定是右边叫做刀锋式伺服器，采用刀锋式伺服器，我们台厂相关的供应链有两个利多。第一个叫做显卡，因为刀锋式伺服器就是要在更小的空间塞入更多的显卡，而显卡相关概念股我们等一下再讲。第二个，你改版机壳是不是要重做？所以从去年年底的时候，我们是不是就开始跟你操作3693的银邦？啊，你说哦，老师七字头你没有买到，然后你就看它的股价。我们来看一下它今年涨什么样子哈，来，它今年的股价涨这个样子，啊，超级大多方大多头结构，然后到了昨天，不要说今年一月，到了昨天，我都还在我的社群平台跟投资人推荐，因为为什么？因为在我心目中它的高点就是还没有到嘛。所以昨天6月15号我在我的社群平台，没有读后会员哦，我清清楚楚的告诉你哈，2022年11月开始操作，今天的价格快要300块了，是在暗示你什么价格会到嘛，对不对？你够聪明的话，来，今天这一根涨停板就是你的，今天收292，是不是快要到300了？我是不是暗示的够清楚了啊？为什么？来，今天6月16号 AMD 的伺服器机壳，所以我们今天先澄清一个谣言， AMD 没有比 NVIDIA 差，只是所处的产业位阶不同，我们台湾的相关供应链非常的坚强，股价走得非常飙，400%了哈，从我们开始跟你讲到现在400%了啊，我知道了哈，涨了400%你一定不敢动作，所以今天我的节目很重要哈，我如果跟你讲相关族群的下一档，你要不要好好把握？请你好好把握啊！第一个，我们都是仔细研究产业，那市场上面有一些不对的传言，说啊，你看这个 MI300X 晶片啊，不行啊哈，人家所处的产业完全不一样，没有办法这样子去做一个比较，所以回过头来。我们在介绍这一档股票，我们在操作这一档股票的时候，你可能不要说没有买啦，你可能还会进行反手放空的动作，因为我们今天讲 AI 不单只是黄仁勋做的 GPU， 他是应该要放大讲，他要完成边缘运算这样子的一个大产业的回圈，那我们台厂相关可以做的可多了啊，要完成一个伺服器整个架构好，其实需要我们台厂很多产业的帮忙。第一个嘛，我说当初黄仁勋来拜会我们台湾，第一个是先找散热，这个我们有讲过，因为 GPU 的热功耗是 CPU 的3倍以上， NVIDIA 找谁？当然是找我们台湾啊，找我们台湾去找哪一档股票？来，今天我们准备了一支 VCR， 导播请，如果遇到一些好股票，你从头到尾都没有上车，还跑去放空，其实哈，你不是为了获利，你是为了寻求一个安慰。我们讲得很直白哈，那是因为有一些酸葡萄的心理，涨高了你不敢追，但是你又想参与，只好勉为其难的去放空。这一档股票2372技嘉，刚好哈，我们昨天针对这一档股票，
我抒发了一些我个人的想法，因为这档股票是我们手上的持股。我昨天讲了什么呢？来，导播，请。5月15号138块钱买，到今天，当初我们也跟你介绍这个很可爱的会员嘛哈，他是138块钱买，赚了10万块，就给我发讯息说，老师我想卖了，赚了10万块卖不卖？5月底的时候我说，先不要卖哦哈，等我的指令，138。到5月25号180块，总获利将近20万，到了今天。总获利已经30万哈，后面又再拉高一段，2372的技嘉，我们总获利目前为止来到45%，然后市场上面有些人跟你讲，哎，我要去放空哦，你看我们今天大获全胜，大获全胜赚1%，恭喜会员。看到这种东西，其实我们是想笑的哈，来。我们的账上获利30万，账上获利45%，做空的大赚1%。来，站在哪一个位置是对的？多方还是空方？你自己帮我们做一个回答。好，欢迎回到节目的现场。今天6月7号，来，昨天我的节目讲得清清楚楚，我们手上持有的标的嘛，哈，有些人要去放空，请便哈，为什么？因为后面他如果轧空被强制回补。还会成为我们的养分，那你怎么会讲哦？老师，你这个人怎么这么坏？你自己要去放空的哈，又不是我逼你去放空的。好，欢迎回到节目的现场哈。刚刚我们的那一只 VCR 里面再有一只 VCR， 但是你看完厘清了之后，你会发现几件事情。第一个，先来帮我们看一下，当初我们是在什么时间点买进2376的技嘉。如果你是今天第一天看我的节目，来，我们是在5月15号，你要稍微对照一下大盘哦。5月15号那一天也是收一根小黑 K， 但是我说，如果在这个地方个股有一些休息，个股是一些拉回，因为大盘这个地方正在喘息，那就是你的机会点。那我知道了哈，市场上的投资人其实有一些通病啊，涨了你又不想买，跌了你也不敢买啊。那我就问一下，那你到底什么时候去做进场的动作？跌也不行，涨也不行。那我们的操作风格了哈，我相信老朋友很熟悉，我们也不追涨，我们都买修正，我们都买拉回。5月15号天上掉下来的礼物，2376的技嘉出现138块钱，绝佳的好买点，因为前几个交易日都是红 K， 5月15号修正出现了一根黑 K， 当初我们的买点嘛是这个样子嘛。到今天你来帮我们算一下绩效，来，刚刚我们的那一只 VCR 是6月7号放的，我今天讲这一段话，我认为其实大部分的投资人应该是不开心的，为什么？因为现在大部分的投资人应该都是空手或甚至反手放空的居多，这才是市场上面的主流嘛。因为如果你没有在5月15号针对个股去做一个进场，大部分的投资人哈，我们讲大部分应该都是白白的让这个行情溜走，对不对？你没有可能5月15号不买，然后冲高一段，你居然更大胆的去追涨，应该不会有这样的操作者了哈。那所以我们今天讲这一档股票，也许大部分投资人是生气的，为什么？要么空手，要么去放空。刚刚我们的 VCR 哈，我们是在6月7号那只 VCR， 当时的价格是在 224.5， 你帮我们算一下绩效哈。138买，6月7号先获利 63%，获利 63%， 6月7号大部分的投资人就更想放空，就更不想买。刚刚我们的 VCR 讲，这段期间有没有人去放空技嘉？有。这段期间有没有人做空 AI 相关概念股？直接点名技嘉哦，它一定会下来。但是我的 VCR 啊，不好意思哈，讲得不好听，我说在这个地方做空，等到我们哪一天我们要获利了结，那些做空的一定成为我们的养分。话讲得够难听，但是哈，来，我们今天来看，从我讲完话，这一档股票再涨22%。我们今天做两件事情了哈。我说，你今天看我们分析师的节目，请问你是要找
话讲得很好听，可是让你亏钱的老师，这是第一种。如果你要找这种，请便啊，我呢讲话很实在，或许你不爱听，但是让你赚钱的老师，让你赚多少？让你赚了63%之后再赚22%，二选一，你选哪一种？如果你喜欢寻求一些安慰，找一些我们称之为同温层，请便啊，我不阻止你啊，你就说这档股票没有，所以我就要去找市场上面专门放空的老师，有 guts， 请便哈。但是我们再讲一次，你就会成为我们大波段获利的养分，讲得够难听，但是我是在告诉你，今天我们操作这些个股，你要站在哪一个方向才是对的，我会让你赚钱，你要寻求安慰，他会让你亏大钱，就这样子啊。讲完你说哦，80%会不会很多？你记不记得当初我们最早，我说市场上面最早在研究伺服器相关概念股的，你找遍市场上面除了我没有别人了。来，导播这个地方放大，当初我们在跟投资人讲液冷式、水冷式伺服器的时候，是去年的六月，第一档是8996的高丽。有些人还以为哦，高丽就是做热交换器的嘛。啊，我说产业目前为止正在进行新的变革，他做的是什么？开发液冷式、水冷式伺服器。去年六月70块钱以下，我们就开始在操作了。后来这一档股票8996的高丽涨了几倍，不跟你算几%，我们跟你算几倍。8996的高丽到今天，来顺便看一下价格，今天317，70块钱跟你讲，到现在300多块钱了，涨了5倍，500%。所以今天我说类比技嘉，我们要赚一个大波段，你觉得很夸张吗？仔细研究产业你就知道，一点都不夸张。所以当初我们跟你介绍可爱的会员说138赚了10万块钱就想出，我们是不是说该打一下屁股？我有发讯息说请他卖吗？没有，我请他续报。因为为什么？市场上面研究这个产业最熟的就是我了，没有别人了。那今天我们的侧标哈，除了 AI 的传球员，当然我们也讲到 AI 的接球员。这段期间我们做了一个很浅白的比喻嘛哈，你不是只是说哦，我有个 AI 晶片就行了，你要完成伺服器，你要完成边缘运算、大数据的大架构，还是需要台厂的帮忙。传球员就是你怎么把这个伺服器的机台给架设好，叫做 AI 传球员。今天银邦持续创下新高，你帮我们验证。那这段期间我们还要讲到一个族群哈，资金会做轮动哦。所以刚开始的 AI 上游股你没有抓到， AI 传球员你也没有抓到， AI 接球员你就必须要好好的关注啊。我们是带你追高吗？不是嘛哈。我说好，那这些资料传输出去，请问谁接？我们一般民众接嘛，甚至企业会接，要用什么方式去接？因为是庞大的资料数据，企业一定会用工业电脑。而如果你去摊开工业电脑相关的本益比，你会发现超级便宜。所以不是带你去追高哈，3022的微强电，当初我们在做的时候只有8倍，本益比只有8倍。而后来这一支8XXX我们也公开了嘛，8050的广基，来78块钱买进广基，是带你追高吗？是带你买在压回的低点。大家看技术分析都认为说哦，这段下跌上来这个地方只是反弹，但是我说我们背后去参考一些主力的动向，发现哦，主力这个地方在做一个吃货的动作，所以低档我们就先做一个布局的动作啊。后来8050的广基怎么走？你在低档的时候先进场冲高获利数钞票，就这么简单啊。除了广基之外，3022的微强电，我们甚至毫不隐瞒，我来跟你讲当初我们什么价格买的，4月21号78块钱买进3022的微强电，你来帮我们看我们是追高还是低档买进3022。来看一下四月的时候拉回买冲高两波获利数钞票，就这么简单啊。这个产业我们称之为 AI 接球员。
那这两档股票，当然你也知道清楚我们的操作风格哈。六月十四号这一档股票涨停板，顺势做一个了结。后面去做哪一档 AI 接球员？不要去追银邦，你不想操作没问题，你也不想追高银邦，不想追高广基都没有问题。但是如果今天有一档股票，跟广基还有微强电是同一个族群，它出现了三段式的修正，拉回来到我们的阵云带，来到我们的多空线，具有强力的支撑，在这一个点位，你要站在哪一个方向？我相信你也非常的清楚。没有上车的，好好把握这一档啊！节目的上半段，我们顺便提醒一下哈，今天是礼拜五，也许你看节目的时间刚好是六日。那老师的生日哈也已经过了，是上个礼拜，所以我们跟公司讨论，我们这个六月生日的快乐回馈分享专案，会费就只有六折了哈，统一打六折，甚至后面还送你一个一加一，这一个方案就到这一个礼拜啊，这个周末结束了就没有了，所以你都没有上车的投资人，好好把握这个机会，我们中间先休息一下。且最新台股走势，股市名师现阶段手中的标股，您想知道的一切都在股动乾坤。庆祝韵达投顾黄老师六月生日快乐！在贺会员大赚，三洋工业63%，华城56%，技嘉45%，建准45%，博智24%，伟讯20%，玉龙20%，盛达15%。今日入会一送一，只要六折。今日入会一送一，只要六折。立刻拨打02-2781-0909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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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2781-0909。韵达投顾真心照顾。庆祝韵达投顾黄老师六月生日快乐！在贺会员大赚，三洋工业63%，华城56%，技嘉45%，建准45%，博智24%，伟讯20%，玉龙20%，盛达15%。今日入会一送一，只要六折。今日入会一送一，只要六折。立刻拨打02-2781-0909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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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2781-0909。韵达投顾真心照顾。爸爸，为什么到路口要停车啊？因为我们是知道啊。哦，我懂了，对方是干道，不管直行或转弯都拥有优先通行权。没错，只要设有停让标志、标线或闪光红灯的，就是知道应让干道车先行。要是没有那些标志、标线或者号志呢？那就进入路口时少线车道让多线车道先行，车道数相同，转弯车让直行车先行，两边都直行，左方车让右方车就对了。知道让干道，安全最有道。好，欢迎回到节目现场哈。那我们侧标还放了一个 AI 接球员，今天节目时间不太够，我们尽量讲快一点。第一个，之前我们有讲过嘛，我们说资料中心原本就是吃电大怪兽，所以我们怎么样做除电，我们怎么样做节电这件事情，会随着资料中心的建制，因为现在据统计，资料中心占我们全地球的用电量大约占1%，但是未来会占到8%啊，怎么办？请把储能相关的个股你全部都先研究过一遍，不然未来趋势往哪个产业发展，你可能都会后知后觉，那就很可惜。甚至我跟你讲哈，我说如果大数据的资料库真的完成了，我们台湾哪一个族群一定大受惠？因为近几年我们台湾就希望完成智慧电网的这个部分。智慧电网，我说简单讲嘛，以前我们就会认为，我们要用电就是从电厂发电过来，但是以后如果我们挨家挨户屋顶上有加装屋顶型太阳能面板，我们的电没有用完，还可以回去卖给电厂
啊，要完成这个数据资料库，这个东西就叫做智慧电网，也需要资料中心的帮忙，所以产业是相辅相成的。好，来，前一段期间我说让我们大获利的，才第一档而已哦，哈，我说还没结束，5月11号打到我们的强弱线100块钱的时候，我是不是跟你讲1519的华晨？啊，后来到6月的时候，华晨这一档股票让我们获利58%。啊，后来还有一些人开玩笑，哦，老师，你做相关概念股，你连南科什么电厂 GIS 隔离开关会故障你都知道，我说我怎么可能会知道？甚至我在节目上还讲哦，我说华晨只是刚开始，因为我们台湾做 GIS 隔离开关，它就是采用六氟化硫做一个气体式的绝缘开关。那这个开关，我们台湾不管是市占率或者是产业的领导厂商，不是华晨，第一名的是1513的中兴电。来，2022年又想起了去年60块钱，我们就开始跟你操作1513的中兴电 AI 接球员。来，今天他怎么走？1513的中兴电今天涨停板再创高，请问你意外吗？啊，你完全不用意外。所以现在你要站在哪一个面向，多还是空，我相信你也做出答案了。啊，涨高的股票我知道你不想追，所以相关的概念股我们都买修正。这一档股票营收因为递延的关系，下个月会大爆发，请投资人好好把握。最后提醒一件事情哈，我们6月生日快乐回馈分享专案6折，到这个礼拜正式做一个结案。祝投资人操作顺利，我们下周见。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，审慎评估，并自负投资风险。明明就是啤酒，还有酒味，不信你喝喝看啊！是啤酒还是绿茶？啊、好好喝、哦！请你来鉴定，碧雅绿茶。庆祝韵达投顾黄老师6月生日快乐！在贺会员大赚，三洋工业63%，华城56%，技嘉45%，建准45%，博智24%，伟讯20%，玉龙20%，盛达15%。今日入会一送一，只要6折。今日入会一送一，只要6折。立刻拨打02-2781-0909，2781-0909。韵达投顾成立于。